太多的公投，我觉得应该叫十合一才对。那我觉得最让我难过的结果就是那个公投的结果，因为就我们的社会其实对于年轻人好像有蛮大的不信任。那我觉得既然我们社会有那么多人其实不认同18岁到20岁之间的人有就是判断政治人物的能力的话，那是不是其他很多判断能力我们都要质疑？那所以我今天就想要那个提案，就是说那我们到旧影平台上的提案，我们要将刑法内的完全刑事责任年龄从原来18岁提高到20岁。因为大家既然那么多人不信任他们判断能力，那我们是不是就大概到20岁后才应该要负完整的刑事责任？那关于这提案，我先声明我是反串的，我不是认真的要把这个东西提到20岁，我只是想要凸显说就是这件事的荒谬，就是为什么18岁没有办法得到投票权这件事情。而且前几天在研究阻挡的事情，因为我们在想居里又要阻挡，才发现政党法里面有写到就是加入政党是16岁，所以就我们的法律中充满了许多的就是年龄都是乱七八糟的。那更不用讲以前的民法还曾经有什么16岁结婚什么之类的，就是各式各样会奇怪的规则。那好，那关于今天的提案的目标其实只有一个，就是说我们今天在下午成果报告的时候要按出送出件，然后把这个提案送到就业平台上，然后开始收集5000笔联署。所以今天的几个目标，第一个目标是我们要写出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个提案，提案的原因。那感谢之前 Paul 跟 Peter 已经帮忙写了很多了，所以其实这部分已经完成了差不多了。那再来就是比较多是因为我们目标还是希望能够凑到5000人的话，这议题才有办法被讨论。所以我们要怎么样凑到5000人呢？那我觉得今天还有一个很重要需要大家帮忙的是，我们是不是要开始就开始来像有些政党在制图一样做很多的 Facebook 的图或者是 LINE 的图之类的，然后就是让大家这当我们的提案一丢出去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用分享图转图的方法，用图卡的方法让大家来注意到有这个提案，然后大家一起来联署，就想办法凑到5000人。所以今天其实主要需要大家帮忙就是我们来做图卡吧。所以以上就是这个提案，那希望大家来支持，谢谢。好，非常感谢 Ronnie 的分享。那等一下上台